亲爱的各位小兵用户，小兵视频工具始终致力于为您的创作之旅提供更强大的助力。此次亦是如此，小兵视频工具再度升级了，全新增添的提词器功能将为您的视频创作带来便捷体验。想象一下吧，您再也不必为记不住台词而忧心忡忡，提词器会如同您贴心的小助手一般，在您需要的时刻提示你的文案内容。不管是录制知识分享类视频、情感倾诉的 Vlog， 还是进行商务讲解，都能让您滔滔不绝，一气呵成。拥有了这个提词器功能，您能够将更多的精力倾注于表情管理、情感传递以及与观众的眼神交流当中，使您的视频更具专业度和吸引力。它不单单是您创作时的得力伙伴，更是提升您视频质量和效果的实用工具。接下来，我们大致演示一下操作流程。首先，安装软件之后，在左侧您能够看到提词器的菜单，点击进入，会发现界面一如既往的便捷。在这个界面里，上方是功能区，下方是列表。此刻因为我尚未添加内容，所以显示为空白。我们来添加一个内容，瞧瞧效果。点击添加内容，您会看到相应界面。我们将设置划分为了3个方面，分别是基本信息、播放控制以及样式设置，所有的选择方便您进行操作。这里我找了一个文案，直接添加并保存。现在我们来播放看看效果。能够看到弹出了一个播放窗口，这个窗口在双击进入编辑模式时，可以随意拖动，改变位置和大小。现在，如果我们想让它以透明显示，以便将其放置在其他应用程序的上层，该如何操作呢？其实非常简单，点击编辑，再点击样式设置，选择透明设置，然后保存就可以了。现在看来，好像字体在透明时不太明显，那我们再去更改一下颜色。通过鼠标点选颜色，然后保存，再来查看一下效果。这里还有一个小窍门，我们设置了众多键盘快捷键，方便您能够迅速进行操作。我们再继续添加多个看看效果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棒？而且这所有的一切都是免费的。您没听错，真的是全功能免费。心动不如行动，赶快前来体验吧。